자, 결합. 결합. 좌절. 아, 各位同心啊，大家午安，大家好。咱照这个规定吼，咱一定要准时开始。这位开始第一届吼，甲即嘛啊，这是美国军政府甲咱个规定。咱来开始有新的习惯、新的纪律。咱做代志要去讲啊，上课的时阵时间到，咱都要上课啊啊。下课时间啊、哦，时间到，咱嘛都要下课，咱就照行定数来行啊。所以，咱有足济永春啊留落来歹习惯，无准时的习惯啊。啊，这咱渐渐爱来改变来克服。啊，无台湾，就算佮予你接政权，就算佮予你家己做主，啊，你家己也不够义上上。我定定记一个菲律宾。菲律宾当初去予美国佮占领、佮殖民、佮统治的过程当中，大家拢有一个借口，讲今仔日菲律宾无法度有发展，是有一个外来政权佮压迫、佮剥削。好，人即摆美国行李啊，人美国离开啊，结果咧，大家看到尾菲律宾变作安怎？今仔日的菲律宾来世界各国去做劳工，伫遐做。做艰苦的工课，啊，赚足少的钱，无法度伫家己的国家有法度有一份薪水来饲伊的家庭，啊，只好去外国头路，啊，佫互人限制东限制西，大家后摆有要过这款生活无？无一个要过这款生活，啊，但是大家习惯也无改变，大家思想也无改变，就算你未来，互你台湾人家己执政。你想，敢无迄一天，台湾来去别位做台劳？大家爱有一个心理的准备。咱距离接政权日子愈来愈近，但是我实在愈来愈烦恼。我看到咱台湾人的素质，看到咱台湾的习惯，看到咱长久以来，互国民党甲咱教育到即卖，大家观念、甲思想、甲一个生活的事。习惯，我昨和一个日本人讲话，啊，伊敲电话给我，啊，和我开讲，啊，讲作是伊来台湾无法度习惯的一寡咱台湾人的足奇怪的生活习惯。对我来讲，我忽然间想着讲奇怪，我哪拢无感觉这一点唔对。咱的生活习惯对日本人来讲，咱即马讲咱是日本的臣民。讲比日本的国民搁较大，大到那阵，咱拢徛伫因头壳顶，伊也甲咱囡仔共款。但是你若去日本，你真正见笑。你看日本人，人较有规矩，人较清气，人较遵守时间，人做代志照起工。啊，台湾人创啥？做代志做啥？照起毛。大家拢做起毛是去安看安那爽快安那做啊规定。伫遐参考的尔啦，台湾人啊，这个观念无改变，做代志定要照起毛，无要照起工。我敢甲大家保证，就算政权交予恁，就算后摆咱大家台湾未来互家己做主，咱台湾无偌久，换会和菲律宾同款，贪污腐败、乌白母，好个愈好个，含只国民党统治，我想无啥会无同款。大家要有一个觉悟，今仔日咱来遮，就一个目的，咱就是看着这個社会，国民党统治这個国家不公不义，咱一只带一只纳税，结果互人当作里顶的国民，大家唔甘愿，该积极一只想要有一个路来行，来改变这个不公不义的体制，但是大家观念也无改变。咱来，搁要用原来做代志的方法甲思想，安尼坦白讲，咱的前途嘛无外光明啦。所以大家伫我开始进入主题进程，我看大家下课来遮受训的态度，大家有一个警惕，大家足谨慎的，
咱今仔日来接政权，也要用这款态度来去执政，处理咱公共的代志。我看我不管密密麻麻，所以大家未来拢是可能是政务官，做行政人员，要替大家服务，要为公众来设想来做代志。啊，咱来做表率，来做人的模范。啊，所以今仔日啊，真欢喜有这個时间。来，大家分享咱台湾有关汉语的一挂问题。我本身是学汉语生物的，我伫英国留学的时阵，伫英国迄个国家和咱台湾足相像的。英国嘛是一个海岛的国家，澳洲嘛是一个海岛的大大的国家。啊，咱伫即款四边拢是海的国家，咱有资源较丰富。咱未来要来利用咱丰富的资源来建设咱美丽国土。所以首先，咱对海洋要有一个观念，海洋含的地无共款。咱作些国家，土地相连，咱讲这边是阮这国，那边是恁迄国，啊，咱要来规范讲，倒位做界线，啊，用土地相连的先真简单。啊，位置定位落，你迄落去了定位，讲边就是台湾，迄边就是中国，正好解决。但是海咧，海有涨潮佮退潮，海的面积有咧变，啊，倒位要做界线，啊，内底物件，海下骹土地相连，有连嘛无连，倒位是高，倒位是山，迄作势无共款呢，情形含陆地完全无共款概念。咱对海洋四边拢是海，咱变来管理咱的海。我提出四个概念啊，第一个概念就是咱头拄仔讲到的，国家和国家中间，咱要分别讲，倒一边是咱的，倒一边别人的。地球70%拢是海，含陆地无共款啊，所以咱无可能把海拢占起来，讲这拢阮的，你嘛管袂到，你嘛无法度利用。所以，伫世界各国对海的利用甲管理，变作足侪爱互相来参详来合作。啊，但是倒位是咱的，倒位是别人的，咱的海权权利甲啥物所在？啊，这是一个足新的学问。伫咱古早，咱开始有法度坐船、驶去足远足远的所在来冒险。来发现新的土地的进程，咱对海感觉是大家多一个武力较强，就占多遐就甲占起来。遮你也无迄个技术，你无迄个功夫，你无法度出去外口，甲沿海甲互你伫遐利用尔。所以英国，咱古早时代讲伊是日不落国，因为伊的航海技术哦足发展的。伫欧洲，足侪国家，西班牙、葡萄牙拢是共款。航海技术足发达的国家，啊，因发达了，因对因的海的统治愈来愈大，愈来愈大。啊，但是到尾啊，人和天无好多竞争，你搁较远，你上远的所在你管袂着。像伫进前英国首相柴契尔夫人做首相的时阵，伊捌和阿根廷拍一届小战，伫福克兰群岛拍一届小战，迄就是国家的。殖民地领土伤大的时阵，你要透过哈大的海，要互你的海权有法度确定，这是一个足无简单的工课。所以近近来最近大家开始有一挂合商，一挂透过大家的合作来甲海权的问题慢慢来用好清楚。咱台湾未来来处理咱海洋的这些资源。含咱的权利的问题，这爱有足侪专家，爱有法律的专家，爱有海洋的专家来共同合作，来含国际来讨论咱台湾未来到底海权控制到倒位。啊，佫有足侪所在，包括即马尖阁群岛所谓的钓鱼台，啊，咱西南群岛，咱即马讲是台湾的，啊，但是外国无要承认，到时也要爱。上国际法庭来处理这个工作，咱必须要有人才，咱不需要法律人才和海洋人才。咱讲
对咱海权的保护，是咱对台湾海洋的开发一个足重要的概念，吼，甲范畴。啊，第二点，我要提出来，咱对台湾未来海洋的利用甲管理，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生态保育。生态对一个国家来讲非常的重要，伊的重要性位在看出来。咱人是一个足迟钝的动物，环境改变，改变到你住袂落去的时阵，你感觉讲哦有污染，你闻到臭的空气，你感觉讲啊有空气的污染，你看到溪内底鱼啊死去啊，你讲啊水有污染，啊这污染一定啊足严重，人才会感觉讲啊，咱的大环境有改变啊。但是有迄款改变了后，咱要甲恢复已经足困难。伫生态保育的概念内底，就是讲伫生物界内底有足侪足侪种生物，伊对环境的变化足敏感的，所以你环境小可有变化，伊就死去，伊无法度只生存。生态保育的一个概念就是讲，咱即个环境内底有种一百种的生物伫遮哩大，忽然间你发现剩99种。爱种啥会无去？伊绝对无迄个无缘无故无去，伊无去绝对有原因。啊，这个原因是啥？环境改变，环境改变造成一种生物无去，咱都要提高警觉。咱若无防止，无把这个改变的源头找出来，未来一直恶化的时，咱可能无法度甲挽回。生态保育对咱未来子子孙孙要活伫这个土地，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代志。啊，这唔是有。为着讲讲哦，咱看到哦，鸟啊大一只足水，啊听到鸟咧唱歌真好听，还是讲看到鱼啊伫水内底游来游去，感觉哦，安尼心情足轻松，毋是遮简单的问题尔。咱毋是为着观光，毋那为着观光嘛，毋是为着教育问题，迄是为着咱子子孙孙要住伫即个土地，有法度住伫遮爽快。我常常咧问大家，未来你是希望你的子孙是住伫公园？这款国家内底，还是要住伫工业区内底？你也想要住伫公园这款国家内底，生态保育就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代志。啊，你若要住伫工业区，无要紧啦吼。啊，你闲当都去工厂咧去，啊，花伫钱赚咧，赚到尾啊，台湾也袂住哩，啊，钱款款你要走，啊，剩咧咧无法度走诶，搁住伫遮，鼻啊变乌，面乌，手乌，无代无志变乌人，吼，变乌人了，啊，后一代讲啊。后摆生物加工，原来演化阁有这条。咱古早时代，人可能一种，到尾又变作一种，无同款的肤色的人。黑人原来是工业发展了后，演化出来一种人。咱千万唔通变啊咧！啊，所以生态保育这个概念，咱来去，咱的囡仔，咱的后代，咱所有的人爱有这款概念。啊，所以全世界。啊，包括台湾最近啊嘛，开足侪钱来做生态保育这款的研究。研究第一项就是要了解咱到底有偌济种的生物。伫我出国进前，伫1993年的时阵，进前五年，1993年进前五年啊，我拢伫咧做咱大甲溪的溪流内底鱼仔的研究。伫日本时代记录落来。啊，差不多有啊，100到100种的淡水鱼伫遐。但是，我开始去调查的时，已经足侪拢无看到啊。就是看哪吹，就吹拢无。啊，这代表啥？代表咱人为的改变，伫遐起水坝，伫遐啊起一挂咱人要住的物件，伫遐种菜，吼，伫遐种植、开垦，遐个咱人伫遐活动所作为造成的改变。这些生物无法度活落去，啊！但是已经做啊做，咱只好对未来，咱来开始做一挂防治的工作。啊，这第一件代志，咱来对生态，尤其是对海洋，咱四片拢是海。咱最后会介绍只做特殊的生物啊，迄款叫做化石的生物，而且已经伫台湾这个土地已经无去啊。伊最后一届去，予咱发现，科学家发现讲，伫台湾这土地，最后发现是2008年，2008年以后全部拢消失。这对台湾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危机。咱爱对这款的生物的消失，爱有足大的敏感性。不过无伊就无伊，还无摕白种来饲啊。但是毋是安尼？伊这无去，绝对环境的改变，咱爱把环境改变的源头找出来。所以。第二点，生态保育对咱海洋
这个未来要利用、要管理，非常重要一个概念。第三个概念就是永续的发展。永续的发展对一个国家来讲是会用上界投资上界少的钱，但是会用得到上界大的利益的一种想法。在澳洲，咱头拄仔讲澳洲含咱台湾同款，有珊瑚礁，有足水的海洋。澳洲人口含咱差不多，伊嘛两千几万人，台湾嘛是两千几万人。虽然土地较大，但是咱以国家和国家来比经济力的时阵，咱是用人头来比。我一个人会用赚偌济钱？咱台湾每一个人以去年的 GDP 来讲，一个人他要赚两万出头块美金，但是澳洲伊赚咱的三倍。啊，平平遐的人，啊是安尼赚钱赚咱的三倍。不管足侪少年呢，要走去遐打工，不管是合法的、非法的，钱赚赚的当的，伊的一个月薪水咱的几啊倍。啊，是安尼变安尼，平平是人，嘛平济人，是安尼赚比咱较济钱。因是用什么方法去赚钱？人分析起来，澳洲伊有法度赚遮济钱，因的主要的经济来源叫做高附加价值的服务业。什么叫做高附加价值的服务业？好，咱家想讲，咱来澳洲佚佗，你要去遐佚佗啥？哦，咱来大堡礁畅水，来遐饲迄个石斑，有教练带你去遐畅水，讲都会有遐大只石斑，啊，你甲饲，含咪互动，佮跑蹦蹦踅踅，佮含咪烧金。安尼即款嘞，你去澳洲佚佗的时阵，你敢有法度当天来回？澳洲是南半球，好，飞去为台湾飞去飞八点钟到澳洲，去一天。回来一天，较远去当然嘛爱大几工对吧？你伫遐住、伫遐食、伫遐佚佗，尤其是像畅水，畅水是一个高消费的一种活动。你要畅水要租船，爱租装备，你家己一个无落去，因为去你唔知要带跳落去，都会跳落到去，你唔知，所以爱租教练。一个来去来回，你想去澳洲畅一届水、佚一届佗，你要开偌济钱？啊！迄石板，互你看了，互你望了，互你浸一下，石板才会无去。迄只石板嘛，搁伫遐。好，第二个人搁甲含浸一下。啊，浸一下，迄只石板就直接互你浸。迄只石板也无去。咱台湾做法是安那，看到石板，吼，拍起来。结果石板拢伫海产店，食一只减一只。啊，无怪人经济，咱输人较济。人迄叫永续发展。鱼啊，海洋的资源伫海底。你也卖个当用另一种一个方法，赶快来用赚着钱啊！但是你赚钱赚了，你赚钱的工具有无去无？有互你食咧腹肚底无？啊，像等遐五年了后，啊，佮有囝生出来大只，佮互你看迄只石斑袂啊？迄只石斑底下一直互你看，看看一年会搞翘去。啊，这个永续经营的概念，咱未来台湾要来发展。但呢，不管多一个领域，咱拢爱有这款永续发展的概念。伫海洋特别是安尼，海洋无亲像咱想的，好足大片，啊资源用拢用袂了。咱较顶下讲，迄资源啊，咱安尼补落去啊，资源实在愈来愈少啦。无像咱想讲海洋较大，或许也食袂完，用袂互咱食完啊啦吼。所以，咱对海洋的利用。第三个概念就是永续的发展，永续的利用。第四点，对海洋的概念，咱都要有和国际合作。海洋的研究足了钱，足了钱。咱唔单想讲哦，咱只后摆，像秘书长讲，咱石油趁咱的眠床卡呢，尤其是咱台南州，拢趁咱台南州的眠床卡，所以后摆台南州的人足好个，和阿拉伯同款。啊，大家要搬来台南州无？无啊，后摆咱会做好起啊，但是做好起啊，咱敢袂用做阿姐讲好，所有的研究咱那么做。伫海洋的研究内底，全世界上个强的美国，海洋牵涉到啥？牵涉到海以外，还佫足侪物件，含海有关的物件，气候受到海的影响啊，所以海洋部爱研究气候，啊，然后气候的变化呐。啊，南北极会影响到气候，会影响到海面的温度，而且气候伤热啊，冰山溶解啊，水平面的上升
啊，这个海洋的生态改变，这这大的区域和范围，不是一个像咱这个小的国家有法度来操作的。啊，咱台湾有一个足大的世界有兴趣的所在，就是咱的黑潮，这个洋流。这个对于全世界来讲，是一个足特殊的啊海洋的环境，啊影响全世界。啊，但是咱的隔壁，啊，所以国际合作对咱来讲是一个足有利的操作的模式，就是讲咱用利用美国、利用日本这些先进国家因的技术、甲因的资金，咱提供咱的人才、甲咱的世界无的咱台湾特有的一个海洋的环境来和国际合作，大家也足想要来，因为我做的研究是啊，珊瑚礁，伫咱垦丁的珊瑚礁。全世界共两个所在有咱这款珊瑚礁的特色，一个是澳洲，一个大堡礁，一个是咱的垦丁甲亚六，啊，咪亚六是绿岛啊，甲南苏。所以全世界要研究讲后摆气候变了，咱的珊瑚礁要哪变，足侪拢走来台湾做。这是咱的特色，嘛咱的优点，咱的优势。所以咱的透过咱的优势和国际合作，咱就免出遐侪钱。啊，所以这是一个四个概念。未来咱台湾四边拢是海，四边拢是海，一个美丽国家。咱若要发展咱的海洋，利用咱的海洋的资源，的四个概念。啊，为着要完成这四个概念，我提出六个要工作的方向啊。所以咱必须海洋方面，咱要有专门研究法律的单位，来未来对咱海权的谈判，来提供一个理论的基础。啊，当然，为着要保护咱的海权，咱必须要有一寡武力。海洋的安全包括讲，咱来顾咱的海，而且来顾海上也有出代志的时阵，咱来有法度去啊解救。第三个就是海洋资源的利用加保护。海洋资源利用加保护，牵涉到咱头拄讲的生态保育啊，生态保育的问题。啊，顾咱的环境，要安怎控制，较袂去影响到咱的环境。第四个就是海洋产业，海洋产业这和海洋生态保护两个某种程度会冲突着。为着要赚钱，咱有当下会牺牲着咱的生态保护。但是要安怎发展咱海洋产业和海洋生态保护两个有法度无冲突？哦，这都要有足大研究、科学研究的基础啊！咱要有足济人才来遮设计加研究。好，咱的海洋的产业未来发展是伫永续发展的这个概念之下来做这款的啊、建设。第五点就是海洋教育甲文化。台湾真正是一个可怜的国家，四边拢是海，教出来囡仔大家拢惊海。啊，恁家出去啊，行五几步就是海，但是拢叫你袂使去海边佚佗，去海边佚佗就惊去水堵死。啊，这足奇怪！全世界国家靠伫海边，迄囡仔不管是差不多拢要受罪。啊，那无人大家堵死了了。啊，讲去受罪也去堵死，遐海岛国家都无半人啊，大家堵死了了。咱台湾为着啊国民党统治的需要，伊惊讲咱靠海，咱就去做一寡哦、不利于统治的寡代志。譬如讲，伊甲咱讲，匪谍就在你身边。常常匪谍为海边走起，所以海边海防你顾啥？顾惊有匪谍，其实无匪谍，哪有遐侪匪谍？匪谍也收了，到遮卡着吊筋啊啦，无收遐远啦。伊惊啥？惊咱走出去，为着要统治台湾人民，互你无法度乌白来、乌白走，无法度有你的自由。伊把海当作一个那魔鬼的所在，讲你袂使去海边，海边的都市、海边世界拢甲你管理、控制，互你袂使去接触海。所以咱台湾人对海了解足少足少，咱对台湾的海了解都是讲啊，今仔去海边佚佗去，水都是啊，迄海足恐怖的，后摆莫去。海是一个无好的所在。啊，但是这个观念是唔对的。咱未来海洋的教育爱予咱的后代、咱的子孙了解海是一个足美丽的所在。海袂甲咱都是，海会予咱足济无同款的思想。咱就讲，全世界有足侪所在出铁学家，铁学家出海的诶所在是爱有啥物环境，绝对爱有一个环境，互你无压迫，互你有法度发挥你自由的思想。啥物所在，啥物款的环境，有法度
让你这款自由的思想，无限制的思想，我得想出别人想袂到的代志。两个所在，一个所在就是山顶，山顶拢无人交叉，山足悬的，足阔的，看起壮壮壮。另外一个就是海。啊，所以全世界你看有出地下界的所在，大概拢是这两个所在出现。台湾有足高的山，有足水的山，有足予你看嘞啊，感觉咱那是住伫天境天堂的山，然后足水的海。结果咱台湾出地下界无，无是安那，山顶也悬，海底也悬，悬到台湾人拢戆戆，干要做工程师，干要赚钱，赚赚来创啥？啊，家己生活过了好了。我最近有一个咱东兴的妈妈，爱来跟我拜托，伊是阮台南州的，有一届必须要去台南演讲，演讲了，伊跟我拜托讲，我阮囝吼伫竹科做工程师，啊，做工程师啊，我甲讲啊，伊拢讲我互骗伊，讲咱啊台湾政府是诈骗集团啊，讲会用拜托我去甲讲无，伊讲因为。州长，你是教授，你是博士，啊啊，迄个硕士啊，应当爱过，吼、哦，无你敲电话去甲讲，哦，安尼好，哦，啊，要对付这吼、個，无啥物问题，我来敲电话含讲，我、哦、当然提出足济足尖锐的问题来甲咱问啦，吼、哦，啊，因为咱的论述是对的，咱的理论是对的，咱行路是正确的，咱是有凭有凭有据的，咱毋是讲一个理论，我讲咱应。英国英语叫做 make up a story， 咱毋是创造一个故事，共骗讲哦，安那安那，后摆咱就建国，迄是一步一脚印，每一步拢是确实，拢是含美国有牵涉到，美国甲咱支持，美国有甲咱确定，咱即伫法律上徛会在，有法度伫社会上讲会出声，有法度甲人讲道理讲会赢，啊，所以伊所有的问题甲伊的疑问。甲伊做一个奇奇怪怪的思想，我含伊讲超点半钟，用大哥大，讲啊耳光有咩臭味道，讲到尾啊，伊讲好啦，安尼我所有问题你甲我讲，我拢接受啦，我嘛理解你讲的是对，啊，但是啊吼，哎，我着搁看嘛吼，反正恁反正早班拢会啊急症嘛吼，啊，我好像管拢无要紧啦，吼，啊，即马个中华民国讲嘛，反正我贪足侪钱啊。哦、我要出国，我要去在佚佗，也、啊、无人甲我管呐。吼、哦，啊，我予你到尾啊，到时啊，你若讲台湾政府成立，你叫我身份证、身份证，我著甲你申请啊。我伫互相管拢共款。我去共说明的时阵，哦，咱遮啊有一个王小姐，我含伊去几下拜讲，哦，州长你脾气足好个，我脾气足好，但是迄个我怎啊掠讲？我从来啊吼，为着说明咱民政府、咱台湾政府的理念，我从来唔捌含蛮生气。有一届去王搞错，我都袂生气。但是迄、那个讲迄个型的，互我怎掠讲？我怎甲骂？我讲像你这款型的，你就是无爱心，你无爱这个土地，你这样自私，你钱赚有够啊？你讲你要出国，明仔载飞机票买，你用去美国倒位佚佗拢无要紧。啊！但你有想到这台湾这土地啊，够偌济人一个月薪金，够赚无法度饲家庭的无？好，你别安尼，我讲你安尼，随在你，我嘛无希望这款人来做咱未来的台湾人。这款做自私的人，未来啊要做台湾人，我感觉真见笑。哎、啊，该真正我变成峨眉派，你知吗？峨眉派叫做啥？你知吗？叫师太。我从来唔捌讲眉，结果迄个讲眉啦哈。啊，咱海洋的教育，就是要让咱的未来子孙看到海，知影世界是真大，心胸也用放好看。咱是要和世界来比拼，咱未来台湾是要踮世界舞台上慢慢徛起，不是讲咱只哦执政了哦，你做啥物官，我做啥物官，大家等下门关起来欢喜。遐国民党有啥无共款？国民党的总统底下讲啊，我是总统，我去国庆典礼的啥物碗糕的群，等我按。表演个作成一个人出国，那输哪嘞？人也不该认为你一个国家，台湾未来绝对袂安尼。咱台湾未来就是要和世界比拼，和世界舞台一流的国家站起。所以，咱爱有这款海洋的教育，才有法度把咱的后代教育心胸会和海遐尼啊大。咱海洋的文化，咱看到海变化，
变化多端，会好引起足侪咱的思考，咱海和咱人生命的关系，咱的发展世界和无同款，落大陆的国家无同款的文化出来，咱会为海而足侪物件，唔拿为海摕足侪物件来用，嘛唔拿为海摕足侪物件来赚钱，咱会用为海摕足侪物件来提升咱人的素质，甲咱人的精神的文化。后摆咱人，后摆未来台湾有可能因为咱对海的了解，咱对海的解说，咱发展海洋的文化，无听到咱有法度出现一个文学的诺贝尔奖。咱对海的了解，对咱台湾来讲，未来前途非常非常的大，影响嘛非常非常大。所以海洋的教育跟文化这块，对咱未来台湾的前途是非常的重要。这不是牵涉到我那样贪官的钱，这牵涉到咱未来台湾人的提升，咱台湾人的素质，咱台湾人生命的品质，诶，完全不同款。第六点就是科学的研究，这全世界拢是同款的。你也无开钱去研究你这四边所有的环境，要哪利用？包括讲海对咱有当时系伤害，咩片面伤害？像日本去年3.11地震。安尼地动落，咱嘛是有可能有海啸呢。日本迄个海啸了，因发明一个要挡海啸的一个设计出来。啊，咱未来啊无这款研究的时阵，咱台湾拄着海啸咩啦？所以海洋的研究，因为每一个所在咱含海洋接触的情形无同款，所以海洋爱根据咱个需要，根据咱台湾特殊的环境。来做海洋研究，而且和世界各国来合作。来未来，咱来用利用咱的海洋来建设咱真正咱用准作者政治里面讲，咱是一个海洋的国家。而且我来介绍咱台湾海洋的世界和用准有啥物无共款。咱台湾这块土地，伫古早时代，人讲佛摩萨。讲是一个足美的岛，从正咧海行我来的时阵，船靠我来的时阵，看到这个岛面顶拢是树啊，足青翠足水的。咱只为天顶透过卫星看到落来，和永春足像差不多啦，差无讲介济。好，啊，但是咱近近来看，咱只台湾的山已经和永春无同款啦。咱永春的山足青翠的，足侪生物嘞，只嘛冬无。无两工落雨，就甲土石流，土就甲流落来，毋是砍死人，就是甲只个溪流全部甲淹起来，完全改变咱的地貌，这变作一个足平常的代志啊！这是古早时代足少咧发生的。啊，溪边就变安尼，咱足侪溪流到海的时阵，本来正常，溪流到海水会较流，这是足正常的。但迄流的色毋是这色的。本来落的时候，就是海，大家海巡山顶流落来遐营养盐，对山顶冲落来沙啊，啊加遐营养的物件，会好只海口附近作者生物会底下发展，啊所以水会较流，但是这水色唔是天然的，这水色是污染来的，这是高雄的二仁溪。二仁溪伫咱台湾是一个足有名污染，加一个足美丽溪流。变作一个足恐怖的所在。即马因为有管制，古早时代即块溪两岸拢足侪迄个电镀工厂，啊，迄废水直接排入去即个二仁溪了后，即个二仁溪变作土砖啊色的，那砖头的红色的。本来是一个足美丽的所在，伫日本时代有足侪诗，有足侪文章伫描写即个美丽溪流，结果你即马去看。我这就根本一条臭水沟嘛，而且臭水沟臭到即摆还阁继续臭，是讲比永春较无臭，因为遮电动厂拢可能关了了。啊，台湾的溪流足侪足侪所在拢变安尼，有一个所在叫做好茶，你也伫高雄，你就知影好茶村伫倒。我伫1992年的时阵，我迄阵啊有接到一个计划。因为中华民国讲要伫美浓，要去一个美浓水库，美浓要起水库。啊，伫即卖法令内底，你要起即款水库，你一定要做环境影响评估。
你去评估讲啊，你原来遮个环境是安那，啊去了会变安那，遮会用去袂？我呢只护照就是背去甲遐内底迄条溪流面顶两条溪，叫北爱寮跟南爱寮，两条溪的鱼啊的种类，啊个内底生物拢做调查。有一届，我进前第一届去做探勘的时阵，考察迄叫南爱寮，走去来考察迄边迄条溪叫南爱寮溪。南爱寮溪溪岸甲溪边足近的，往行就到溪边。北爱寮超拢一两百公尺的悬崖，我所以要找所在落去溪啊，足困难的。但南爱寮哎呦，一后巢村遐溪含多足近的，我有一届，第一届去探勘的时阵，呛水，水深只有三公尺。我唔知道大家有厝的有滴用水族缸无？有养水草啊，饲迄个鱼啊，啊一个水族缸内底有水草，啊有鱼啊，有灯光，啊你看伫遐，看啊足欢喜哦，足水足水。这是台湾第一届伫咱的溪流内底呛水。看到那水族缸的啦，有足侪天然的水草，伫后巢有一段藏落去三米深，啊，内底水草生到哦，足茂盛的，鱼啊足侪。结果我想讲，哦，这点真好，这点咪用做真重要参考点，等无破坏进程，就是这款型。两个月以后，我哩山桥两个月会去一届，两个月过去，哇，迄个潭变啥？无法倒落啊！唔是讲落登去，是规个水啊吼，拢是落果梅。规个水落果梅，你想看你的鱼缸去落果梅甲倒落，你看迄个心情变安那？台湾定定出即款代志，啊，即款代志唔是讲一届两届，是阮伫做生态调查的中间不断来发生。啊，只有啦，愈爬愈悬，愈悬的山较无人住，较无开垦，较无迄个问题。但是足济鱼，就是因为咱的开垦，怎消失哩啊？啊，所以伫咱台湾，伫溪流甲山顶的环境，因为一挂人甲天然啊，也是讲这两个加起来联合的破坏，咱台湾已经唔是像古早时代人讲的佛摩萨。咱个只嘛？咱若无做一寡代志来做组织这个发展，未来咱台湾真正后摆大家会住伫啊工业区内底哦。啊，天然含认为啊是安那会来影响咱的环境啊？安那影响？我今仔就是要来介绍。啊，首先呢，咱来看台湾有啥物罕有生态环境。咱台湾伫一个足特殊的所在。在墾丁，遐间接近热带。咱的北回归线伫嘉义，北回归线以南就是热带，以北就开始亚热带。啊，所以咱台湾是跨越一个足特殊的气候环境的所在。啊，所以咱有足丰富特殊的一挂生态环境。咱台湾伫海边，咱的西海岸，你常常有看到这款湿地生态，就是讲。不管是到水又淹袂到，啊嘛有看到这款河口生态，啊河口就是为山顶把一挂营养的物件冲来海边，海水内底营养分足够足够足够，所以你啊坐船啊出去去大海的时候，你讲哦海水足清，海水足清是啥意思？海水足清就内底无物件，海水内底有生物的时候，伊内底你看落会流流。尤其是一挂藻类在发的时阵，水也落落，所以水清无鱼，对吧？是啊，水清无鱼，因为水清就是无物件通食啦，鱼也都袂来啦。所以水落到鱼海口这个所在，因为山顶甲足侪营养的物件冲来海口，所以海口是咱台湾足重要的一挂养殖的所在。饲啥？饲蚵啊，饲蛤啊。啊，饲蚵啊，饲蛤啊，伊拢是食藻类，所以山顶冲出来这营养分，都要把这河口的藻类拢饲起来，啊，都底下饲蚵啊，饲蛤啊，多多好。啊，嘛有一挂礁岩生态，礁岩生态啊，伫咱北部较济，吼、哦，伫北部啊，种东部较一款礁岩生态，用石头，石头代表啥？一定，所以这款海岸真用，这款海岸咱都免用填霸障盖，你看这样无霸障盖。啊，海岸袂去流失哩，袂去走去，袂去破坏着。啊，咱伫东海岸、花莲、台东，
遐有大洋生态，因为出去500公尺以外，100公尺最深就足深啊。啊，迄都含太平洋迄大洋共款，所以咱伫台湾，你若讲要哦，要赏金，啊，要看海豚伫遐跳来跳去，咱船啊坐船免偌久，就有法度即款风景。但伫外国咧，我有一年去美国波士顿开会，啊，想讲英英走去波士顿水族馆啊，叫新英格兰水族馆。啊，有一个节目，就用你买一张票，你用看这個、看这個，反正你自己去踏去就对。你看愈侪物件，参观愈侪所在，钱踏愈侪。啊，伊怎想讲哦，都唔捌看过海内底啊，含白骨有个座头鲸吼，还吃到足侪哈，足大足大片一罐金鱼，还喷起来个闷味哈。我想要去看，结果坐船啊坐到吐到干干叫，坐一两点钟才看到。吼、哦，啊，回来啊吼，好，佫坐到真艰苦。啊，台湾。免较艰苦，咱伫苏澳，也是讲花莲坐船啊，吹无偌久，就用看到海豚，也是讲洄游经过遮个大只的即款啊鲸。啊，另外一个，这是一个足特殊的生态，咧全世界研究者啊吼，是对咱生物界来讲一个足大的发现，因为咱所有的生物，咱的能量的来源拢是太阳，从太阳照到咱土地。绿色的植物，以光合作用啊，够好多产生食物，或者动物来吃。日头照袂到的所在，都无生物有法度伫遐生存。这款是啥物所在？这款通常拢伫海内底4-5千公尺以下有这款生态。啊，这款情况，这个温泉生态其实我较好个啦吼，因为我是讲在大家安尼较容易了解这个生态系统。伫世界各国。有这款特殊的生态系统，拢超到4-5千公尺。伊免日头，伊靠着这个硫磺，这出来拢是硫磺啊、哦，硫磺泉，硫磺泉内底硫磺做做食物的来源，这个细菌就利用硫磺，它当作太阳呢。所以伊只细菌伊只做生产者，伊只生产伊只，和这个边仔生物来做食物。啊，这伫4-5千公尺有这款特殊的生态系统。在咱台湾嘞，咱台湾无济，但是咱台湾有济。咱台湾家人出去有一个所在叫孤山岛，啊，孤山岛你看这白白所在是啥？迄拢是海里底温泉喷出来。啊，这咱伫孤山岛温泉多深？20公尺。啊，20公尺含咱头先讲迄温泉生态4-5千公尺，够共款。发现这个生态系统。多过我英国摕朴素回来的时阵，1998年，啊，1998年的时候，开始有咱台湾伫中央研究院海洋博物馆，我一个朋友开始研究讲，奇怪，全世界这款温泉的生态系统，那4-5千公尺，啊，伫只20公尺，日头照会到啊，啊，日头照会到，啊，这生态系统伊的系统的机制是啥？啊，研究者啊吼，因为全世界无几个这啦，啊。咱台湾是足特殊的，这生态系统内底有些啥物件？像安尼，海底拢一路一路安尼，啊，这是温泉的喷口，这是阮朋友郑明修教授，爱、啊、做这些哈，做个干枯济挂啦，因为硫磺拄到水会变成啥？硫酸，硫磺就变出来变硫酸，啊，伊都泡伫硫酸内底底做研究，伊讲伊等伊啊吼，大概可能冒袂较臭头的，因为拢酸气足重的啦。啊，这个、硫磺出来，嗯嗯，这些东西哦，变作固体的硫磺。哎、啊，底下发现啥？发现这款物件。伫这下口背来背去，做着这款蟳嘛。啊，这款蟳嘛是台湾的特有种，啊，台湾有诶。啊，大家看，这款蟳嘛和普通蟳嘛有啥无共？你看伊个脚，咱去菜市啊买着遐蟳嘛刺啊，伊个脚拢啊加刀的对不？是啊啦，伊要相拍，要甲别项。别个敌人，也是讲伊竞争的对象，要个脚咬好断。啊，伊脚是啥物？伊只无要相拍，伊只吼那骗子的，那老虎钳的病。啊，所以伊像啥？像咱较顶下下课了后要食饭，里面硬菜有无？迄个话同款。所以这款蟳嘛足奇怪。啊，一只伊是要食啥？食硫磺吗？伫生物界内底都唔捌听讲动物有法度直接食硫磺做食物啦。而且，一些咱头用硫磺喷出来了后，变硫酸，才酸到要死的，佮烧到要死的。伫网络面顶，有甲即只蟳仔，大概号做
煮袂死的蟳仔。这张图是我伫海洋大学，我刚届伫海洋大学毕业，我的好朋友和平和何教授提供给我的。伊特别甲我交代，讲我功课讲到这只时，爱甲大家说明，这只煮的嘛会死啦吼。这唔是煮袂死，虽然只足烧的煮的也嘛会死啦吼。啊，这只蟳仔伫遮，伊到底安那生存？是啊，伊会走来生存。有啥物理头？伊走来遮有法度生存，和别人无共款。郑明修郑教授，伊这个研究是咱台湾的学术界内底足重要的研究。咱台湾研究生物伫国际一流的期刊《Nature》跟《Science》有投过各位可能讲一篇关于生物的研究，上介好的杂志发表出来。伊全世界唔知影生物界竟然有这款代志，伊是只安那话？咱头先讲黑潮，伫这个孤山都有黑潮，位南部哦。伫赤道为日本来流过，爱带来足侪赤道遐个生物、浮游生物，带经过这啊孤山岛，按有孤山岛，遮水深足浅嘞，你啊喷起来又够烧又够酸。咱大龙捌买过布拉鱼青无？布拉鱼青成做啥物款？透明个对无？啊，大部分咱买拢是色个对无？啊，色个布拉鱼成做啥物款？白色个对无？啊好，伊即满。啊，噴出来的时阵啊吼，伊唔是一直噴哦，有时阵哦，时间到要食饭啊，剩只六点噴出来，噴出来了后，黑潮带来这些生物全好煮熟去，所以落来那落雪安尼白白啊，不然伊煮熟安尼白白落来，这些蟳仔就讲好开动，吃饭时间到了。啊，全世界无人发现讲生物有利用这个温泉，伊唔是食沙西米，拢食熟个哟。啊，所以这是一个足节目界足特殊的发现，所以发表是全世界一流的期刊，这予台湾伫世界哦，反感觉讲哦，台湾有这款足奇怪、足趣味的故事甲物件。啊，另外一个，因为这和我研究的主题有关系，所以啊、我对伊足熟的珊瑚礁生态系统，咱大家拢知影热带雨林对不？热带雨林就是咱地球的鱼嘛。哦，然后哦，地球二氧化碳都因为是热带雨林，把这二氧化碳给吸起来，咱地球较没有温室效应。除了热带雨林了以外，伫热带赤道附近，哦，有一挂所在是珊瑚礁。这珊瑚礁就是海底热带雨林啦。哦，啊，海底热带雨林含陆上热带雨林同款，对咱地球气候调整足重要、足重要。除了气候调整足重要以外，因为伊内底，你甲看这一支一支，这是一种叠枝状的珊瑚。你甲看，这只鱼也生囝，这只鱼不能伊内底大只，敢食伊食会着？啊，所以啊，伫这所在是一个足好生团的所在。细只鱼生，大家拢藏入去内，大只鱼拢食伊袂着。尤其是哦，一你后后摆有时间，我摕迄个影片，有人去翕迄个飞机生卵，飞机生为生嘴生出来。水伸出来，伊卡伫头前，卡着那伊的手安尼，各家伊能好，甲送入去内底，甲藏啊好。安尼，伊孵出来细只，伊伫即内底足安全，有法度大只甲会用收足紧，避免大只鱼甲食去，甲离开即个珊瑚礁所在。啊，所以伫珊瑚礁是全世界一个足特殊的环境。咱头拄仔讲海洋内底营养足少对无？所以水清、水清无鱼对无？水也清都无鱼啊。热带珊瑚礁都要颠倒变，你若去垦丁畅水，还是讲去国外有珊瑚礁的所在畅水，水敢捌落过？全世界刚一个所在会落，就是咱垦丁落雨过就落，所以你就要等好天一阵时间才去畅水。伫珊瑚礁区水当足清气的，迄看过啊，我一届伫遐畅水，迄看过之后看一两百公尺远，清清清，含咱伫路上看同款，拢无阻碍。啊，这啥啦？先有珊瑚礁。伊有珊瑚礁，最清嘛是足侪鱼，偌侪鱼，差不多八九百万种的鱼啊，还佫唔知影，的生物唔知影，还佫已经知影是十几万种。迄有你看人唔知影迄是生物啊。我伫2007年做一个研究，就是讲绿岛，绿岛一挂珊瑚礁啊，迄奇怪呐，啊乌乌一大一大，啊乌乌一大一大，人本来叫是种。可能是生菇啊，创啥？结果是啥？一种海绵啊。
啊，这种海绵啊，海绵看起来，咱迄、那个黑色塑胶袋，咱咧但本身乌色的塑胶袋，盖伫迄个珊瑚礁的面顶，乌乌一大一大。啊，你也无注意啊，看你也毋是专家，你会感觉讲啊，迄毋知啥物件，你可能啥物啊垃圾啊掉伫遐，毋是迄种海绵。所以咱也毋是伫珊瑚礁内底足济生物，其实阿个毋知影，咱个毋捌哩。啊，全世界有10亿以上的人口啊，是靠珊瑚礁哩食穿的哦。咱台湾嘛是哦，好、哦。那迄、那个山顶吼，有法度贡献出来的金钱，你看几千亿的。所以珊瑚礁，咱台湾有珊瑚礁，是一个咱足好的宝藏，无输石油啦。石油你抽到尾抽个干呢？抽到尾无石油通抽呢？咱的珊瑚礁，你去弄个欣赏。甲池遐阁还没烧金一个，等下伊只个物件拢伫遐，伊无顺石油抽，到尾也着灭哦。这个永续经营概念伫咱台湾有即个金库放伫遮，咱来好好来利用这个所在。啊，但是虽然有遮好个所在，咱未来咱即马所看到个海洋，包括全世界，拢有即个四大个问题。第一，就讲咱鱼仔掠伤济，鱼仔讲哦海遐大，鱼仔安尼敢食会完？哎呀！较听咱就有一寡例来看，讲鱼仔真正会番食完。第二就是讲，即个生物大个所在，因为咱人要大，还是讲咱人个无知，啊，咱人笨蛋，做代志无照起工。我头讲，咱台湾人做代志照起毛，你起毛讲就讲哦，啊要创啥？我添放一只船来做鱼礁，无电线杆，咱无了，带来做鱼礁，哎，废轮胎带来做鱼礁，随在你乌北部。你就是你安尼做是对的，虽然你是要重建生态系统，结果是破坏生态。咱人诶智慧，尤其是无足侪科学研究支持的时候，乌白母其实咱做足侪，虽然想讲要维护栖地，其实是破坏栖地。啊，第三点就是污染，啊，全世界同款的问题。啊，台湾因为法律诶。哎，无周全吼，无周全，所以咱污染的问题嘛足严重。第四个是全世界，全世界气候一直在改变，啊，这全世界拢有责任。啊，全世界的责任，咱台湾爱负担到外什么程度？咱台湾虽然西方说你放出来二氧化碳对全世界拢有影响，到时咱也无法度和国际合作来处理这气候变迁的问题，干那台风。落大雨，台湾啊，都当年爱损失足侪金钱。咱第一个介绍讲，咱鱼啊，安那掠伤济，啊鱼啊唔是足济，咱那掠得了，海遐大，那掠得了，因为咱太厉害。古早时代船长，渔船的船长，要出去掠鱼，还有功夫呢。你也无功夫，你去一抓游啊，走去回来掠无半只鱼。啊，啥物功夫？爱看天，看水色，啊看影，看风。啊，甲知影倒位有鱼，啊，倒位啊，网啊放偌深，哎，海底是一个立体3D 的空间，你也毋知鱼啊偌深，你网啊放落，你是拖无鱼的哦。啊，到尾啊，咱发明鱼探机，哦，发明鱼探机，鱼探机拍落了免经验，靠机器解讲鱼啊伫倒，有偌大阵，水深偌济，潮的方向潮去倒去，啊，船啊去甲抄。啊，抄掠的方式佮含永存无共款，即款叫做大型围网，伊是只母船，放只细只船落去，伊靠一阵网啊放好，下骹缩起来，啊慢慢收啊，你看伊啊掠个靠足足，啊看你外口走外口避，走袂去。啊，佮咱对一寡鱼啊的需求，特别的需求，无代无志，弄一个黑尾鱼，我全台湾人拢食黑尾，啊黑尾食到要了，吼、哦。咱来看1950年加最近，咱所抓到的鱼啊，相片有图有真相，相片用讲出真相来。1950年的时阵，你看一般抓到鱼拢遮大只，这像半人高的石斑。啊，你看即卖咧，你去海边海产店抓起鱼啊，拢只遮大只尔。永存啊，钓到鲫鱼哦，你看这个黑白照片，高在前，差不多两人高。但即马看你啊，至少一人管尔。这船顶抓着鱼啊，甲插伫迄个狗啊面顶啊，要带转来。你甲看，
永春是安哦，足侪种诶，啊足侪大只，细只诶拢有，啊永即马咧拢存安尼尔。所以一个结论，就是咱即马掠鱼啊，永春拢掠足大只，即马是愈掠愈细只。永春用掠足侪种，吼、哦、啊即马愈来愈少种。啊，所以我只要要提出一个概念，这是阮做生态保护。阮一寡同行吼、哦，一寡好朋友，大家伫推测一个概念，就是讲，咱袂使把鱼啊当作食物，咱爱把鱼啊含对北极熊、梅花鹿、红狮啊共款，甲当作一种野生的动物。野生的动物是爱保护的，爱互伊自然伫遐发展。啊，咱要食咧，咱要食应当爱另外规划。譬如讲，咱下暗要食饭，咱会讲，咱干咪用？建议游先生讲，来后山拍只山猪。咱的要食猪肉，当然是菜市啊买。啊，菜市啊猪肉为带来，当然是养猪场饲的嘛。所以咱后摆要食，个个叫做食物啊，去自然环境个掠来，迄应当叫做野生动物啦。所以咱对咱所面对的这些鱼类，渐渐它来改变咱的思想。咱要袂使讲较细只，吼，唔捌食过特别。其实鱼仔食拢共差不多共味啦，啊嘛鱼鸡卡会感觉讲哦，这都爱你即马好起来鸡卡了乌白食，啥物鱼仔拢食来食看卖，鱼仔真正有法食了了吼。啊，咱有一寡错误的概念，会互咱对咱海洋一寡生物有错误的对待。譬如讲，一只大白鲨，伊去年伫迄个宜兰遐掠到一只大白鲨，船长讲。哦，你看我抓，把这只抓起来啊！我做公定呢，是啦。哦，大白鲨，你那有看过电影《大白鲨》嘛？对吧？大白鲨是咬人呢，咬死人呢，这有灵性的呢，这恐怖呢，这是坏分子，爱个抓起来，无个抓起来会咬死人啊！所以个抓起来，伊讲做公定。其实生物科学家对大白鲨了解，伊袂乌袂咬人呢，一只物件都唔是，人都唔是伊食物啦。啊，所以咱对海洋生物的错误的了解，会做一挂错误的代志出来。黑尾就是咱头先讲的，咱为着要经济发展，哦，地方要赚钱，设计一个黑尾剂，讲哦，安尼吸引台湾人拢迄工拢个单杠客家杂杂杂，大家去拢要食黑尾，是啊啦，无食黑黑尾对袂着顶，无对着流行，结果。即马黑尾当年愈掠愈少，永春无黑尾季的时阵，捌只人经讲掠过要几万只，即马拢是算一千只以下的。啊，太安尼，就是因为咱错误的一挂政策，错误一挂思想，把只鱼也食了了，鱼也是安来食了，鱼也咱哪知影食的了？科学家都根据统计，咱只当年掠两年掠的鱼啊，伊会生，会甲补充。但是你愈掠愈掠，迄个补充、迄个水准、迄个数量啊，定头落的时阵，数量开始降的时阵，迄就是真歹回头。所以用科学统计迄个计算，差不多2048年，咱来利用这海洋资源、这鱼的方式啊，无改变，到2048年，咱就无鱼通食啊。所以这已经科学有证据，甲咱提出一个警告。啊，佫过来就是气体的破坏吼，啊，这是咱台湾特别啊，真困难去克服的代志，因为有财团有钱，啊，政治就对你钱咧走。这是台东迄个美丽湾最近已经拍板定案了，也用继续去，往这科学家在抗议啊，底下联署啊，到尾啊嘛是水。环保署讲啊，恁上班啦，恁也要上去，唔得较早上去的，恁才上去上班，代志已经到这个程度，无法度解决啦。我会把遐个通过环评遐个教授的名拢甲记起来，到时咱啊集证了，遐个人拢甲点名出来问伊讲，当初时你啥有法度有迄个良心通过美丽湾这个环评？美丽湾啥啦较重要？唔是讲袂使底下去。去旅馆饭饭店，是因为美丽湾这个所在出来，只要20公尺就海啊，20公尺海出来，只要都台东加罕有的珊瑚礁伫遮，啊偏偏要伫遮去，啊真奇怪，
啊，因为已经土地买了，我甲调查讲遐有三户，只个袂使去讲啊，伊钱拢开落来，地皮拢炒起来，因钱较重要，生态无重要。啊，这是阮朋友伊伫遮做研究，伊伫遐发现咱台湾一个足特异的珊瑚伫遮。我只要看过，伊只气候后摆伫遐营运，即个珊瑚绝对会翘起。珊瑚是一个足脆弱的生物，啊，即扎根啊，大家以台湾人伫度假的方式，遮无翘起，我真正输你啊！啊，所以咱今仔日因为财团啊，甲一寡利益交割的关系。咱气体的破坏，足歹去控制。另外一种就是讲，咱人的无知，也是讲笨蛋，也是讲思考的方式无周到，做出来本来想讲要替海岸来加强，结果做了其实是破坏咱台湾罕有的生态环境。这叫做台湾，嘛是全世界足罕有的一种生态系统，就是藻礁。藻礁是啥物件？藻类是植物，植物应当是含咱陆陆上的这些树啊、草啊同款，伊啊死了、烂了，就是变腐嘛，都无去啊嘛，吼、哦，都氧气啊嘛。但是藻礁无同款，这款藻类会为海内底的钙甲吸收起来，会变碳酸钙，然后石膏一款物件啊，所以死了后伊尸体老嘞，啊，一年一直发起来，所以这种活的，所以伊的主人做提防。伊个主人为海底碳酸钙啊，一点个搞起来，一个搞起来，伊发觉偌济下骹拢是石头，所以死了后袂无去，伊死了后留落来尸体变石头，变作礁石。啊，这主人一种天然的海花，结果为着方便直接做石栏。这做石栏其实含咱伫南投，咱去年所听到一个避岸，足大避岸同款的意思。石栏放伫遮，台风来。现在石栏是用安全线甲石头控制好的，无两个我看嘛，佫冲上去。啊，但是你石栏砍了，即个藻礁，即本来活的藻类、特殊的藻类，都你砍起来，照袂到日头，拢死了了。啊，所以这嘛是一个咧，但因为无迄个知识，也是讲要方便分段去做一寡有法度保护咱环境代志，或者有工程，就有工程款。有发包工程都有利润啊，较紧做做看赢吼、哦。这是咱即马台湾去予国民党统治诶，足正常诶，煞定定看到诶即款现象。啊，另外一种就是工业区，工业区做伫海边有足侪好处，伊要摕诶冷却个水，要来摕水足方便吼、哦。啊，要把物件运出去足方便，啊，伫只土地够俗，啊，所以咱伫只。海边作势，海埔新生地当作工业区。阮去年还是今年，哈、已经袂记咧，空气太侪项啊。伫彰滨工业区遐，要做一个国光石化。啊，好佳哉，迄个为着要总统选举啊，吼，因怎好啊，踩刹车，无国光石化真正要不落。安尼，咱台湾一直无咧考虑到咱未来子孙要住的所在。干啦，考虑着现金，咱个物类了有现金，他收入是安那？因为伊毋是台湾人，伊无要伫台湾一只即个土地生根，一只生团。到时钱赚赚来，伊就走去美国做美国人，去加拿大做加拿大人。啊，咱嘞，咱拢走袂去。所以对伊来讲，家只母母和卵、母母和草、母母和海，对伊来讲一点仔都袂痛心。但是咱要搁住伫遮。咱来有一个较长的眼光思考的方式，甲咱台湾，甲本来是这款的环境，这是南湾，这两粒就是迄个核三厂，即马用布告变落雨的变安尼啊，咱来个个布倒转去，这去哦，即马的政权甲咱台湾美丽海水，拢足侪变成安尼，咱来较紧做一寡措施。啊，无，咱后摆台湾真正会变作工业区。咱海洋足大，无唔对，但是海洋唔是永远填袂填的粪扫场。咱所弹过的粪扫会走去哪？拢基本会走咱的腹肚底。伫这地球面顶，这是北半球。咱头拄仔讲，海洋占咱地球的面积70%，
所以咱地球咧转，咧自转。咧转的时阵，这球面顶足侪水，所以转的时阵，迄个水会叮当。啊，叮当的时阵去碰到陆地，啊，就会转西，所以有洋流。啊，这洋流咧转的时阵，伫北半球有两个环流，甲咱北半球弹落的粪扫，多只可能的粪扫场。啊，这两个粪扫场有超十公尺的深，十公尺的高度。啊，你唔好想讲哦，啊，到尾无会，袂啦，你继续弹，这个粪扫场会愈来愈大。所以虽然你看袂到，但是你长期比，你会感受会到。咱讲上界近的咧，就是迄个三一地震，迄、那个日本迄个核电厂，因为被避免伊核电厂爆炸。把迄个海水抽落来，冷却阁变落海底。啊，算想讲啊，海水遮大，伊遐辐射，遐、那個、辐射线的核种运动会叫稀释掉，暂时也稀释掉。伫历史啊内底，咱捌看过哦，即款例，就是伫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虽然无要修正，但是世界各国厉害各国，包括法国、美国，继续咧发展原子弹。原子弹发展了后，一定要试验看卖，要走来试，我走去南半球，因为是安那，南半球跟澳洲、纽西兰，其他无国家，啊，所以凊彩找一个作山附近作风作风够人。北半球土地大部分的北半球，所以走去南半球人作少所在，找一个小岛底下试核子弹，试了结果安那？迄是我读大学的时阵，阮有一个老师有做一个研究的报告，伊发现底下的大只鱼啊。鲫鱼还是尾鱼，诶，鱼肉内底有法度测到即款的核废料，辐射线的核废料，啊是安那来的？而且哦，咱的原子弹设计啊，迄崩了核废料会变成啥吼？迄那指纹的啦，都像崩的啊，走袂去。啊，到尾走一代，走过鱼啊内底，讲啊鱼啊尾鱼哪会去食核废料？啊是安那食着？嘿，食物链，伊靠生物的累积，细只藻类。吸遐个核种，遐个放射性的核种，啊一粒细胞，和一百万粒细胞，和一只虾啊食落，迄只虾啊就食100万粒诶核种诶污染。哦，安尼一只呢，你看金字塔贴起贴到上界观战尾鱼含旗鱼迄款大只鱼的时阵，你看累积起来偌严重。啊，所以即嘛。你也一定会跟我们讲啊，即卖用食沙西米无？因为距离啊福岛迄个事件，甲即卖可能甲阿伯累积甲鲫鱼甲尾鱼啦。但未来过五年，大家就开始设计啊。你若要去食沙西米，爱去带迄机器辐射侦测器，伊测出来看试看卖，看会改无？爱改就是讲即块袂食哩。另外一种，千万过来五年了后，大家爱思考，你更加爱吃，最好嘛是卖吃，就是鸡鱼酥、鱼腐。啊，鸡鱼酥鱼肉内底70%的水，啊，伊变酥了，迄水提掉，佮浓缩、提炼、精制，伊怎啊把遐好康的拢食食落？那比食沙司面较严重，吼、哦。啊，所以大家五年了后开始渐渐爱注意，尤其是食虾米鱼酥、鱼腐，迄唔好食，吼、哦。迄种大只鱼也做诶，啊，所以讲，咱海洋污染诶物件，长期买，你想啊，这毋是咱食诶所在，垃圾做去垃圾，即个垃圾诶物件会透过食物链到尾啊，嘛是走去你诶腹肚底。啊，所以海洋诶污染嘛吼，毋是讲鱼仔会转弯诶问题啦吼。嘿，他个歹个，佮会讲即句话啦吼。啊，迄个人，我伫伊即马无声啊，咱也卖个咩，也无资料个咩啦吼。啊，所以。在这个所在，哦，台湾因为工业区足济，但伫沿海西海岸本来足济生物，渐渐足济拢无看呀。咱第四点来介绍气候变迁，哈、哦，气候开始咧变，这是一个外国人画漫画，伊咧提醒咱讲，这气候变迁，倒起来这泡火遮尼啊大，咱即摆努力有法度甲这泡火泡花无？其实科学家完全无信心哦，完全无信心有法度个泡花无？而且大个问题是啥？第一个温室效应啊，大家拢知影温室效应安那发生，就是二氧化碳排放太多。好，啊，
而且二氧化碳排放太多，真正反映伫倒，反映伫咱地球啊所吸到这些受力，这些受力吼，拢是会用造成温室效应的这些气体受力。咱来看者，永存古早古早时代拢安尼忽然间冲起来，啥物时阵冲起来？咱开始利用石油了，就开始冲起来。冲起来了后，咱即摆来看温度。咱地球的温度，另外即全世界所测出来温度，哪些个就是讲，咱若假设无利用石油的时阵，伊会安那演变，温度有高有低，但是嘛是飘平平啦吼。啊，即摆实际测到温度是啥，都红色即条啦。所以全世界唔是讲倒一个所在温度加悬，是全世界。你看每一个所在红的所在拢加悬，啊，啥样加悬？这加悬原因为着来？唔是为陆地哦，嘛唔是空气的温度加悬哦，是海水的温度加悬。这是咱测到温度，为古早时代个只嘛，陆上含空气的温度其实增加无几度，增加伫倒是海洋，哪些个所在就海洋的温度增加。啊，现在海洋温度会增加，对咱影响较大。第一，海洋海水拢占70%的面积，较侪水。海水一个特色就是讲比热悬，比热就是讲要增加一度，你爱足侪热量到要增加一度。同时，你要降一度，你把爱摕足侪热量掉，你到要降一度。所以咱日时日头起来，把这地球开始啪啪啪啪啪，海水嘛啪个烧，土壳嘛啪个烧，空气也啪个烧。但是日头落山了，空气的温度就是降落来。咱陆地温度虽降了，但海水咱头讲伊比热悬，要降落来无遐简单。好，我讲阿伯甲昨个温度，明仔日头阁起来，继续加温，所以降袂甲原来温度，明仔载阁甲你加温起来，所以一步一步一步，时间累积久，温度愈来愈悬。所以海洋有重要无？海洋非常重要，重要重要到地球未来命运是只有海洋甲控制。啊，这是一个科学家降修正，正到尾也无法度讲。我跟你讲，你讲讲地球的温度，你讲无感觉有加悬，我提一个证据给你看。这咱阿祖妈的内衫，真大领，愈来愈细领，唔是为着好看，因为内衫唔是要穿好看嘛，对吧？吼，内衫穿内底，现在愈来愈细领，就是愈来愈热啦。哦，所以这个科学家讲，你看为咱相差的演变，就会用看出咱地球的温度实在愈来愈悬啦。啊，所以。这句话我是给它加起来了哈。Good for your eyes。虽然讲，啊，这个内衫的演变对哈、哦、眼睛会用吃冰淇淋，但是对咱的生命来讲是非常危险的代志啊。温度加悬是二氧化碳直接凶手。温度加悬，二氧化碳虽然造成温度啊以外嘞，造成温度加悬以外，啊，佮有这二氧化碳因为伫水内底。因为伫水内底了，诶，水会变酸，海水的酸度超到8.5。啊，但即马足侪所在海水已经降到7.5啊。你讲啊，差一点点哪要紧？差一点啊，代志大条诶。伫海底，咱头先讲迄藻礁，迄藻类爱吸收海水内底碳酸钙，做伊个形态骨骼。足侪譬如珊瑚，啊个鱼啊，足侪生物啊需要碳酸钙，你内底啊酸，碳酸钙利用会降低。就是讲，咱骨质疏松同款啦。你若食伤酸，你骨质是疏松，你骨头的流钙的流失，同款的意思。所以要海水酸，海底内底有骨头的物件，全部的骨质疏松，啊会变安那？这即嘛，咱若无控制咱即嘛二氧化碳的排放量，2050年，咱的珊瑚礁区本来遮水，有遮水的鱼啊，有遮水的珊瑚，该变安呢？藻类会。发生，会变成藻类，无珊瑚礁，啊，佫继续落，佫100年，会变成呢死海，完全无生物。啊，所以珊瑚礁啊，主要消失伫地球，伊个灾难含迄个热带雨林消失，同款的意思，吼、哦，会作些气候会发生变化，人作些所在无法度住，咱的食物会愈来愈有问题，啊，之后呾发生战争，大家来抢粮食。啊，过来嘞！战争的结果，大家拢知。今麦大家拳头一个比一个较大粒，剥落到地，地球怎啊一粒变成两半？哈、哦！所以
这是咱台湾和全世界拢共同面对的问题。咱台湾有的更加严重，譬如讲栖地的破坏，哈、哦。啊，这个就是我要甲大家介绍，叫做蚝啦。我细汉时，我妈常讲蚝遐饭咧，蚝遐饭咧，这就是蚵仔啦。这款的生物，古早时代哪些的部分，在咱西海岸哪些的部分，拢看会到这款蚝。所以咱古早时代，阮阿公的时代，拢摕这蚝的壳来做啥？煮底菜，做壳啦。这壳做顶。啊，虽然讲咱唔是讲要蚝继续来做壳啦，这生物对即卖医学来讲嘛非常重要。伊的血，这款蚝的血是即卖生物科技内底无法度克服的一种的成分，来试验讲伫病院内底。啊，有人败血，讲啊，这败血人会翘起，伊是毋是开始有败血症状？迄试验，迄药剂，都是用蚝的血来做诶。啊，所以蚝伫古早时代，咱利用来做壳啦，即马是经济效率足高诶种生物。啊，一只2008年，这是都是布袋。2008年，阮朋友伊伫做蚝的研究，伫只布袋还阁看到蚝，伊甲我讲2008年以后。完全无看诶，即马台湾剩倒位有尔，剩平湖。啊，所以咱啊对咱海洋诶环境无加保护，安尼一点一滴消失去，到尾啊，毋是讲生物无去，咱无法度趁钱。伊即一点一滴无去，代表咱诶环境已经开始改变，改变甲未来，毋免讲即个蚝无法度大，连人都有可能无法度大。啊、所以自然的环境的改变，因为咱人对环境带足侪物件出去，造成咱环境的足侪代志开始改变，气候改变，咱的环境改变，水改变，所以这是阿嘉哦，海角七号，这大家台湾人拢看过的电影，看去海，这是万里洞，足水的所在。但是啊，台风来，迄个莫拉克台风来时，阮朋友，我讲伊笑诶，冒着生命危险，走去万里洞阿家徛诶所在去遐翕，伊翕影片呐吼，啊，迄记者来采访诶时，放互看，恐怖，伊讲，伊含伊诶助理两个徛伫这花诶后壁，毋知去互吹去阿未，吼，迄非常危险诶，一个时阵，爱去甲遮翕起来，伊讲咱人啊无。努力把咱的环境保护好，咱的气候绝对会愈来愈恶劣，所以咱的大个所在会拢会足济所在变安尼。哦，咱的班长讲时间到遐，哦 ，OK， 好啊，最后啊，就是这个概念啦吼。咱头仔讲爱把鱼啊，爱当作野生动物，好一只生团啊，咱要食的吼，爱一只嘞吼，伊。有鸡出来，咱再来吃、啊、所以咱主要诶蛋白质的来源，咱来靠养殖。咱伫控制诶量诶面顶，咱知影爱食偌济，咱需求量偌济，饲偌济，来供应咱诶食物，唔通过自然诶环境，安尼无限制掠只鱼。好，啊，今仔日我就讲到这，啊，多谢大卫啊，谢谢。Chocolate。Get it， 楼下吃晚餐。